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娱乐大风暴，我是田川。那首先咱们还是一起进入娱乐快搜，看看有什么消息和您分享。导演李安宣布退出美国电视剧《暴君》的制作。李安表示该剧是一个精彩绝伦的构想，自己非常感兴趣，但是拍摄以及宣传电影少年派的奇幻漂流历时4年，耗尽所有元气，如今最需要的就是休息。吸血型男罗伯特·帕丁森被拍到带着2只爱犬和行李搬离了与女友克里斯汀·史都华位于洛杉矶的爱巢。盛传男方呢始终是介意女方劈过腿，最终决定再度分手。而帕丁森离开之后，史都华则是跑去了泰勒·斯威夫特的家中休息疗情伤。60年代美国殿堂级摇滚乐队The Doors 的创办成员兼键盘手雷曼扎克与癌魔搏斗了多年，前天早晨因胆管癌并发症辞世，享年74岁。队友吉他手罗比·克雷格发声明表示非常伤心。电影《最后大丈夫3》于美国加州举行了首映礼，布莱德·利库伯等几位男主角一见面就抱成了一团，非常友好。而当中名气最大的库伯也是最亲民，主动和粉丝们脸贴脸合照。曾因《真爱人生》入围了奥斯卡最佳导演的里丹尼尔斯新作《白宫管家》改编自是真人真事，而这一次他也邀请来了奥斯卡的影帝福瑞斯特惠塔克来饰演一名前后忽视过白宫8任总统的黑人管家，而这个恩尼逊约翰库萨克以及罗宾威廉斯等等重量级的男演员也将会饰演历任的美国总统，而其中最引人期待的就是玛丽亚凯莉也将会客串演出。Gave him the green light to gut those sons of bitches. You know what they're gonna do to you? They're gonna kill you. This country treats us like dogs. Even though I'm not the president, you need to go. What? Get the hell out of here! I'm sorry, Mr. Butler. I didn't mean to make fun of your hero. Everything you are and everything you have is because of that butler. 填词人黄伟文44岁生日会星光熠熠，那一众明星好友包括邓萃雯、吴君如、孙永康、张敬轩等等为他举行了生日派对，而容祖儿呢更是与男友刘浩龙一同出席，众多圈中好友送上了一个立体的皇冠蛋糕给他，让他非常开心。好了，以上就是今天的娱乐快搜，马上进入暴风头条。由甄子丹主演并且兼任了这个动作指导的3D 电影《3D 冰封侠》在戛纳首度曝光了这个国际版的预告片，而这一部电影也是耗资了大概有2亿元的港币，全程采用了3D 摄影机实拍，主打的就是动作以及特效，而古今场景以及造型的转换呢，也凸显了这种浓浓的奇幻感。在接受我们专访的时候甄子丹就和我们透露说，接下来他将会接演的就是《卧虎藏龙2》，而他也表示呢，自己可以这么无后顾之忧的这个去进步，也是全靠自己太太在背后默默的支持，而他在现场的酒会呢，也是靠在了这个太太的肩膀上面大晒恩爱。甄子丹带着自己武侠新作《3D 冰封侠》，以及主演王宝强和黄圣依远赴戛纳会面国际媒体。他表示，近年许多国外动作片都深受华人动作片武打风格的影响，因此希望拍出好的功夫电影作品，将中华文化的精髓继续传扬下去。斥资2亿人民币的3D 冰封侠，早前甄子丹与王宝强就已前往长白山拍摄古装雪山对决戏。除了要面对雪深2米多的恶劣天气外，还要以3D 实景技术呈现气势恢宏的古代战争。甄子丹说，很开心能尝试穿越这个新题材。I try to be as innovative and as creative as possible to satisfy my fans and the rest of the audience. For this, obviously, for example, is 3Ds. Keep catching up the trend, and also, it's a crossover. It's a modern time traveling, something different. Something I've never done before. So for me, this is something new. Especially nowadays, making films is unlike before. When I started off, there was really no any sorts of safety cautious or maybe